空调的工作原理和冰箱差不多，但是在结构上却更加巧妙。今天我们来看看它是如何制冷，又是如何制热的。整个系统有2个盘管，房间内的这个叫做蒸发器，而房间外的这个则称为冷凝器。如果想要空调制冷，则只需要让冷凝器的温度高于环境温度，而蒸发器的温度低于室温即可。在这种状态下，蒸发器才会吸收室内的热量，然后通过外面的冷凝器排放到室外，这就是空调制冷的底层逻辑。那么这些是如何实现的呢？来看看具体结构。从压缩机开始，它位于冷凝器一侧。传统空调采用的是往复式压缩机，它的体积和噪音非常大，所以工程师把它给换成了这种涡旋式。它有2个蚊香模样的叶片，视频里的蓝色固定不动，红色的则好似偏心轮一样反复旋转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制冷剂就会被不断压缩，如此一来，制冷剂就从入口处的低温低压变成了出口处的高温高压的过热气体。随后，这种状态的制冷剂就会来到冷凝器，由于它的温度远高于环境温度，所以制冷剂就会慢慢把自身热量传递到环境。在此过程中，它也会由气态慢慢变成液态。常见现象就是把一瓶冰镇可乐放到炎热的环境中，瓶身周围的空气分子温度降低，冷凝变成小水珠附着在瓶身上。为了提高散热效率，冷凝器的背后还有一个大风扇，在它的加持下，冷凝器中的制冷剂就会很快完全变成液态。不过此时它的压力还是非常高，为了降压，高压液态制冷剂就会来到室内的另一个装置——膨胀阀。我们单独把它拿出来看，它的内部结构很是巧妙。腔体内部有一个带豁口的挡板，豁口里面有一个可以上下移动，底部是锥体的阀针，阀针的直径比豁口小那么一丝。正常状态下，液态制冷剂就会从阀针的2侧缝隙通过。注意，重点来了哈，当制冷剂通过狭窄的缝隙后，压力会骤降，而压力的降低就会导致沸点的降低。此时，一部分液态制冷剂开始沸腾并蒸发成气体，但是要想蒸发持续，那么必须给它提供热量。那么这个热量从哪来呢？答案就是制冷剂本身携带的热量。所以此时制冷剂的温度也会随之骤降到室温以下的程度。其实这个现象我们在生活中肯定遇到过，比如驱蚊瓶，当里面的液体喷射出来后，它会变成低温雾状，而瓶身的温度会降低许多，用手触摸会感觉到明显的冰凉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从膨胀阀出来的制冷剂是气液混合态，当它来到蒸发器后，由于其中的气态温度比室内温度要低，所以就会进行热交换，吸收室内的热量。又由于室内温度远高于此时制冷剂的沸点，所以液态的制冷剂又会在这里剧烈蒸发，所需的能量就来自于室内。如果此时在蒸发器盘管后方加一个叶轮风扇，那么房间内的空气流动就会加速进行，不断把新的热量推送到蒸发器表面，因此房间内的温度就会持续下降到设定温度。从蒸发器出来的制冷剂又变成了低温低压气体，随后就会来到压缩机。至此，一个完整的制冷循环就完成了，后面就是不断循环的过程。那么，空调的温度是如何进行设定的呢？比如我们遥控到18度，房间温度就会始终维持在这个标准，这其实和膨胀阀的绝妙设计息息相关。如图所示，膨胀阀腔体内的阀针顶部还连接着一根弹簧，弹簧上面有一个圆盘，圆盘上面是一个小腔室，它的顶部连接着一根盘旋的细管，细管的尽头是一个胶囊状的感温包，它位于蒸发器的出口，胶囊里面装着对应的制冷剂。当房间温度升高时，蒸发器出口温度升高，感温包内部的制冷剂蒸发膨胀，气体沿着管道来到膨胀阀顶部的小腔室，在压力的作用下，圆盘向下压缩弹簧，与之相连的阀针就会向下运动一丢丢，同一时刻，两侧的缝隙就会变大一点点，制冷剂的流量也跟着变大。在此之后，蒸发器的蒸发效率提高，房间内的温度降低到设定值。好了，以上是空调制冷的具体原理，那么它是如何制热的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让制冷剂反过来走一遍即可。所以重点就来了，如何让制冷剂反转呢？关键就是压缩机出口的这个四通阀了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利用电磁线圈改变其4个管道的接通与关闭，从而形成2条完全相反的通道。整个制热细节我就不再啰嗦了，和制冷一模一样，只不过原先的蒸发器变成了冷凝器，制冷剂在这里冷凝放热。原本的冷凝器又变成了蒸发器，制冷剂在里面蒸发吸热，从而来维持整个制热循环。